欢迎收睇今日快讯。大家好，我系卢明。新闻热搜方面，安省政府推出新一轮总额达到9.8亿元嘅儿童补助计划，系安省政府推出疫情儿童补助计划嘅部分。喺新一轮嘅资助之下，每个儿童可以获得资助额提高一倍，去到400元。有特殊需要嘅儿童同埋青少年补助额增加到500元，以协助家长抵消子女喺学习上嘅额外开支。省府会自动向已经申请学生支援计划的家长提供补助金，预期这批家长可以在4月26日收到款项。如果未申请学生支援的家长，可以在5月3日到17日期间申请。省府自爆发疫情以来，已经向家长直接提供超过18亿元的财政资助。另外，安省政府在2021年财政年度预算案之中，已经提出向有需要托儿服务的家长提供最多10%的税收减免，为超过30万个有需要照顾幼童的家庭提供大约7500万元的额外资助。教育厅长来次强调，安省要完全恢复正常，托儿服务资助是十分重要。国际新闻方面，美国加州橙郡当地时间3月31日发生大规模枪击事件，造成至少4人死亡，包括一名儿童，另外有2人受伤，包括疑凶。案件仍在调查之中。根据 KNBC 报道，橙郡警方表示，当地时间下午5点半左右，佢哋收到西林肯大街200号区域发生枪击案件。赶到现场之后，发现多名嘅受害者，包括4名死者同埋2名伤者。H&M 回应新疆棉事件，希望重获中国消费者信任。公司在声明之中指出，希望成为中国和其他区域负责任的采购商，正积极开展下一步的材料采购工作。作为全球第二大时尚零售商，该品牌现在在中国已经关闭了大约20间的卖了大约20间。英国广播公司 BBC 驻华记者沙吕被中方指制造涉疆假新闻，新疆一些民众更加计划起诉他。 BBC 表示，沙吕已经调派到台湾，沙吕向传媒表示继续留下太过冒险，所以决定离开。中国外交部发言人华春莹3月31日表示，此举是不辞而别，非正常离境。澳洲3月31日宣布将会同美国密切合作，开始建造自己的导弹，以加强防御能力。澳洲这个决定是在同中国关系恶化以及太平洋地区对中国日益增强的雄心和军事能力越来越感到不安之际做出的。澳洲总理莫里森表示，因为不断变化的全球环境，澳洲将同一间武器制造商合作生产导弹，这个计划将会创造几千个就业和出口的机会。家国方面，加拿大统计局公布全国二月份的建筑批文总值是102亿，首次冲破100亿，按月上升了2.1%。二月非住宅建筑批文总值跳升14.2%，去到33亿，不过较2019年4月的高峰期低了大约13%。咁至于住宅建筑批文总值就下跌2.9%，去到68亿。全省预期由星期六起进入封锁状态，为期28日，所有餐厅不可以提供堂食服务，健身中心和个人护理服务商店亦都要停止开放。报道说，必须服务商店可以继续在50%人数上限情况之下开门营业，非必要服务零售店人数上限就是25%。新措施预期亦都包括禁止非同一住户民众聚会，户外聚会人数上限是5个人。至于婚礼、丧礼和宗教活动，室内人数上限预期定为正常的1.5%。省府设立的疫苗接种系统目前只是容许于1951年或者以前出生的居民预约注射，但随着安省疫苗注射计划迈向第二阶段，注射对象将会包括居住在疫情热点地区。多伦多市汉伯河医院 Humber River Hospital 今天宣布将会接受1971年或者以前出生但又居于多伦多西北边的地区居民预约到 Dunsville Arena 诊疗所接种疫苗。所谓西北地区是指 Steeles Avenue 以南、Eddington Avenue 以北、Islington Avenue 以东和 Buffett Street 以西。两名少年昨晚在多伦多市 Jamestown Crescent 及 John Garland Boulevard 地区中枪受伤，两人被送到医院治疗，无生命危险。警方在昨晚9点45分左右接报，指上述地区传出多下的枪声。警员到场之后，发现两名的少年中枪，将两人送院。一名疑犯在事后逃离现场，警方拒绝透露两名受害人的年龄。
温哥华方面 ，BC 省首席卫生官亨利同卫生厅长迪德安州三就省内新冠疫情最新情况发出声明，指全省过去一周增加1013宗新型冠状病毒病例，为单日的最高纪录，包括6宗流行病学相关的个案，累计病例增至100048宗，再有3宗的死亡个案，死者总数达到1458名。省内目前有7405宗新型冠状病毒的活跃个案，数字是本年的最多。本拿比和高桂林交界处周三黄昏发生枪击事件，警方现正就案件展开调查。事发地点位于克里克路和史密斯街附近，有目击者说有两名男子在一栋柏文大厦内发生争拗，其中一人拿出胡椒喷雾，另外一人就拿出手枪。皇家骑警表示，有一名男子受伤在现场接受治疗，伤势没有涉及生命危险。截止到目前，警方没有提供任何进一步的消息，只是强调事件不会对公众构成任何风险。目前事件还在继续调查中，警方呼吁知情者主动联络警队。华为副主席兼副财务长孟晚舟引渡聆讯案今日继续，双方律师就今日预计将总结滥用程序的所有观点。代表联邦司法部的律师弗赖德今日针对孟方提出国际法不允许美国起诉孟的论点，指出孟方的辩论完全是否认事实和法律。他表示，孟当年在香港汇丰银行进行会议的目的，完全是为了说服汇丰继续为华为提供以美元结算的交易服务，不会对银行构成任何风险。弗赖德补充，在香港汇丰的欺诈行为不单止在香港构成风险，这些风险是针对美国的风险，而汇丰作为一个跨国的企业，无论是在哪一个支部造成的损失，都是企业整体所需要面对的风险。今日安省疫情，安省副省长兼卫生厅长叶丽雅披露，全省在过去一日进行了近62300次检测，新增2557宗确诊个案，当中743宗在多伦多，484宗在皮尔区，311宗在约克区，131宗在渥太华，119宗在咸美顿，107宗在杜林区。截止到昨晚8点，一共接种了2276313剂的新冠病毒疫苗。娱乐快讯，新浪娱乐讯，4月1日，今年是张国荣逝世18周年，粉丝在香港中华文化酒店外为纪念张国荣献上花束。2003年的4月1日，张国荣先生在香港东方文化酒店纵身一跃，从此一位巨星陨落。迪士尼家正式宣布，《星球大战》的欧比旺单人剧集即将于4月开机，亦都曝光演员阵容。除了伊曼麦克雷格回归饰演绝地大师，欧比旺克雷比、海登克里斯滕回归演绎达斯维达，还有摩西英格拉姆、乔尔艾哲顿、Bonnie Pierce、西蒙娜海塞尔、本隆佛迪等出演。最后我们一起来看看多伦多和温哥华未来两日的天气概况。多伦多听日天晴，温度介乎于-6 to -4°C，后日晴间多云，温度介乎于-1 to -9°C。温哥华方面，听日多云，温度介乎于-4 to -11°C，后日多云间中有雨，温度介乎于-4 to -9°C。而在油价方面，大多地区听日的汽油会普遍上调2仙，普通级别汽油每公升升至122.9仙。多谢大家收睇今日快讯。